我最近打水的小厮都找不到人影，太医房都没水了。糟 <coughs> 了！哎呀，哎嗨，小兄弟，能不能帮我一起捞个水桶啊？李医师好手段，自己把水桶弄掉，让我捞，我又不是你的仆人。你放肆！李医师比你等级高，怎么还差使不动你了？兰哥，听闻你受人排挤，本王来替你主持公道。 呃，呃、啊啊、参见太子殿下，小人这就去捞。兰哥，还有谁欺负你？快告诉本王。没有人欺负我，这两人火药味儿好重啊，我还是少掺和。啊！我知道在这里不好开口，不如去本王府上，本王替你做主。皇帝怎如此着急？李旭都说无人欺负他。好、哦，那刚才那学徒又是怎么回事？ 那学徒是新来的，不懂规矩，不是可以针对我。是小人不懂规矩，还请李医师原谅。皇帝，看来李兰哥在太医房并未受委屈，不知这流言蜚语是如何传到皇帝耳中的？呃，这我也是听燕里妹妹说起的。又是小叶灵。既然兰哥没事，本王就先走了，改日再来看你。二皇子殿下，兰哥有一事相求。 兰哥已将药膳方子交给御膳房，兰哥自己只想静心研习药理。你的意思是，本王影响到你研究医理了吗？确实如此。倘若不是你日日要吃药膳，恐怕李医师也不会招惹这许多人的嫉妒。本王知道了，日后必定与李医师保持距离，不会让他难堪。李兰哥，有朝一日，本王会让你。 心甘情愿地跟随于我，二皇子如此器重你，为何不随他心意？你索性跟着他，晋升也比较快。兰哥并没有受委屈，流言而已。况且太子殿下救过我的命，兰哥只为殿下效力。如此，本宫便期待着你大展身手。真是伴君如伴虎啊！现在殿下应该放下对我的戒心了吧？殿下何事如此愉悦？ 你来的正好，传令下去，李医师是本宫的帐下兵，若再有人对他不敬，就是与本宫作对。呃，属下明白。李医师真是好手段，竟让殿下如此器重。去把安平郡主请来。听说二哥哥为李兰哥主持公道去了。是啊，没准今日李兰哥就跟二皇子去了。这么说，本宫再也不用看到那个贱人了。 郡主，太子殿下有请。李兰哥一走，太子哥哥就找我，正好我刚给他炖了燕窝，他一定会高兴的。太子哥哥，燕翎亲手为你炖了一碗燕窝，快趁热吃。不必了，今日请你来，是有几句话想要告诫你。啊、燕翎做错什么了吗？你还不知错？你明知李医师对本宫有用，你还处处为难加害，是想与本宫作对吗？ 是他欺负我在先，太子哥哥，你也看到了，他做药膳讨好二哥哥，根本没把你放在眼里。做药膳是本宫的意思，不要妄自揣测。你既是太子宫的人，就不要添乱。太子哥哥，你就是偏袒他，他有什么好？难不成你还想娶她做妃子？出去，罚你闭门三日，好好反省。哼，嗯，李兰哥。 本宫是将来的太子妃，你最好不要被我抓到什么把柄，否则，本宫饶不了你。郡主，将来的事啊，还不好说呢，您还是安分些，别让殿下厌恶您。小小医师，竟敢教训本宫！